我那一个优点是什么呀？优点，脸皮厚就是你最大的优点。那口是心非就是你最大的缺点。时间太晚了，我要睡觉了。这个送给你，这是我娘留给我的，可以保证平安。既然是家传之物，如此贵重的东西，督军还是留给督军夫人吧。小红叶，你三番五次的悔婚是诚心打我脸呢？你现在翅膀长硬了，连我的女儿都敢作践，你是真没把我放在眼里啊！立马杀掉这个贱丫头。这些我都做不到，我萧红叶此生非如梦不去。你不是一直好奇那个优点是什么吗？就是我喜欢你。在这个优点面前，即使你的缺点多如繁星也都不重要了。纵身一跃将月亮拥抱潮汐，无畏海空的距离。如梦姑娘，有您一封信。